阳台发现植物都很乱很脏，所以我们趁着春天快来的时候，赶快把它修剪清理一下，一起去咯。首先我们来个大扫除，把地面清理干净。这堆东西我们就不扔了，直接放到一个花槽里面做肥料吧。考虑到如果有一些盆口比较小的植物，它没那么好养活，怕有几天不浇水它就很容易干枯，所以我们现在就把花基这部分的位置辟干净，然后把它放在这边。我们现在先集中处理这批樱桃，这个是可以会开花的一个小盆景来的。借一些，好好想想再怎么弄。现在用一些比较废弃了的花盆来做底座。为什么都垒起来呢？一方面是为了更加的干净和整洁，另外也更有利于植物去疏水透气。喜欢我的内容的话，记得点赞、关注、加评论哦。